昨天有网友发来私信询问自己车辆车门被腐蚀情况非常严重。如果发生这种车门被腐蚀的非常严重的情况，我们一般都是先检查我们车辆的车门雨水排水孔是否被堵塞。雨水排水孔位于我们车门的最下方，一般会被这个密封胶条所遮挡，所以一般我们不容易察觉。那么我们把密封胶条掀起来，一般在车门的边角或者中间部位都有排水孔。名片是堵塞我们的车门排水孔的主要原因，因为我们车辆停放好以后在夜间经常有人摘这种名片小卡片之类。那么我们在打开车辆上车以后降下车窗，那么名片就会被带入这个车门内部。那么下了雨以后这个名片就会腐蚀，堵塞我们的雨水孔。现在我们做个实验，我用纸团堵塞了我的排水孔，那么就像名片被卡在这个我们的堵水孔一样。那么用在车窗玻璃上进行倒水这种情况就是雨水不能正常的排出，那么雨水就会长期积累在我们车门内部，进行对我们的车辆车门进行一个腐蚀。在日常我们如果有发现车门被腐蚀的一个情况，我们可以通过在车窗玻璃上进行倒水，检查这个排水口流水是否通畅。其次我们可以摇晃车门，检查内部是否有异响判断里面是否有这种异物。